白色球衣的山西队。山西队从夏季联赛阶段开始啊，就是新赛季正式亮相开始，最大的改变在于防守端。外线麒麟门摆脱元帅，高举高投，没有投中。罗德温篮板球摘下来，看这次反击，往前一领，好球啊！哇、哦，刘冠岑啊！外线还是先交给劳森。哎呦，这次上墙很凶啊！罗德温连过两人，最后在对抗当中二加一，哎呀，防得非常紧。皮特森，佩恩斯漂亮的变速，嚯嚯，过人过得真干净啊！看张宁这次怎么选，交给迪亚洛，再分出来，柴明儒交给韩佩瑜，篮下巴尔文布兰一柱擎天啊！佩恩斯面对强烟雾还是分出来，再接手的手，哎呦，这球传得好，也能够看到迪亚洛夸张的臂展啊，1.96米的身高，2.13米的臂展，再加上出色的弹跳，往前一领，这次能不能扣了？选择了一个上篮，刚才一个瞬间，李延哲对位的是元帅，赶紧换过来，转身，李延哲再分球，这球传得真漂亮。佩恩斯上篮得手，法耶赛前肯定有布置。佩恩斯这个球要一个掩护，再分，哎呦，阿布杜沙拉姆这一侧怎么人突然消失了？这是法耶自己的问题，三分球命中率35.4%，而且上个赛季算非常准的，之前在高阳天枪呢是只有31%。在土超联赛打了一季也只有33%。看李安哲这个防守站位啊，放你两步远还是你不准，巴尔文真不透，邢志强准啊，外线有没有，漂亮，14分钟得了8分，但是现在四犯了，底角元帅皮特森居然放了元帅半步，哎呀，第三节山西队打了一个15-7，巴尔文已经6分6板2助攻，应对这球还好没丢，再分回来，双小外继续连线，皮特森继续投进，再交皮特森，机会来了，非常好的掩护质量，外线三分一箭穿心，迪亚洛交给葛兆宝，舒服，这配合太舒服了，劳森往里给，劳森打球太聪明，真聪明。张宁还是要掩护，哎呦，地下滑了一下啊！张宁再给迪亚洛，呜、哦，双手的重扣，外线没有，麒麟一点球没丢，再交给沙拉木，再分，呼、哦。面前的防守突然消失，麒麟又一记三分，几乎在同样的位置，张佩瑜长两分，这也是他比较喜欢的出手位置，元帅超高难度的漂移没有投进，那么这样的话全场比赛结束100-89，在西宁站新疆队获得了首个比赛。